谢安东山再起。公元383年，苻坚亲自带领80万大军从西安出发，南下讨伐东晋。宰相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苻坚的秦军已经逼近江南了。就是东晋王朝的宰相吗？他就是宰相谢安。你们不认识他吗？我们不认识。这人能耐大了，他和王羲之是好朋友，能吟诗弹文，很有才气。可是他宁愿隐居在东山里，也不愿做官。有一次有人推举他做官，他只做了一个月就不干了。哎，这个谢安很有趣呀，那他怎么又当了宰相呢？这是我们老百姓的要求啊。人们都说，要是谢安不出来做官，叫老百姓怎么办呢？原来是这样啊。谢安到了40多岁才又重新出来做官，大家把这称作谢安东山再起。李大人，请随我进来，我们商量一下对策。这一次苻坚率领100万大军进攻东晋，我请谢石担任征讨大都督，是，请谢玄担任前锋。遵命。我将坐镇健康。哎，真不知道我这8万人马能不能敌得住苻坚的100万大军呢？是啊，双方兵力差距这么大，这仗可怎么打呀？我心里一点底儿都没有。不如去问问宰相大人。我这就去。宰相，我很快就要率军出发了。不过这仗可怎么打法呀？这个嘛，我已经有安排了。你先回去吧。张大人，我昨天去过宰相府，想打听打听宰相对这次出兵抗秦有什么具体计划。宰相说了些什么？他什么也没说。这可是一场大战呢。是啊，这些天来我一直坐立不安，可宰相他什么也不说。这样吧，我再去问问他。宰相早安。是张大人呐，你来得正好。我们一同到我的山中别墅去，走。我们一同去下围棋，我拿这座别墅做赌马，你若是赢了，这座别墅就是你的了。张大人，结果怎么样？我平日下棋总是赢他，可这次我哪有心思下棋呀？勉强应付，当然输了。那这仗怎么打？你问了吧？是啊。宰相还约了很多朋友出去游玩，我根本没有机会开口啊。哎呦！还有。前些天驻守在荆州的桓冲听说京城形势危急，要派3000精兵来支援。好啊，可是宰相他说不用啊。宰相的气度实在让人钦佩啊。眼看敌人就要到了，宰相还那样悠闲自在，恐怕
我们要遭难了。哎呀，这下可麻烦了，真不知道西安有什么办法去对付苻坚的百万